老和尚携小和尚游方，途遇一条河，现一黑面大汉，正想过河，却又不敢过。俩和尚都装作没看见。黑面大汉怒道：背着我家娘子，背不得我吗？于是把老和尚胖揍一顿，然后又强迫小和尚背着他过河。老和尚叹道：哎，我们都放下了，可别人放不下。